台风白海豚在今天傍晚5点半左右登陆中国大陆浙江玉环，已经能明显感受到风雨威力。央视记者甚至还得在腰上绑绳子抵抗强风，带你来看。在现场依然可以感受到还是风大雨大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的这个浪，可以看到这个浪花一直是不断的拍打着我现在身后的这个路面。根据中国大陆气象台提到，白海豚登陆之后将深入内陆北上，减弱后的涡旋跟北方降雨系统叠加，让东部地区带来大范围降雨。风力是有所减弱，雨势减小，但是呢，浪势有所增大。至于台湾部分，预估今天深夜到明天清晨将脱离暴风圈，中部以北降雨趋缓，但今天晚上开始，中南部局部也要预防大雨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